一点也不辣。早餐还喜欢你的事情，下期能不能吃个鸡大腿双倍的火鸡面，再来个皮蛋，最后再来一个快乐水。想看，关注你好久了，祝你永远身体健康。来配上火鸡面，来个双倍辣。我感觉还差点。哎，对了，来点老干妈，放进来，再整2袋小芝麻，还有你们要的小杂鸡儿，1个大力椒，点缀，1个冒油的皮蛋。先来一口小杂鸡儿，来上一点酱，快！再来个原味的。这小炸鸡儿吃着真得劲儿啊！哎，小辣椒，解解腻。